把树干横切开，你会看到一圈圈黄纹，那是树每年在春夏秋冬生长的痕迹。宽仔还能告诉你当年的气候好坏，年轮由春夏生长，速率不同形成。早材 vs 晚材，春天长得快的木质纤维细胞较大，早材；夏秋生长慢细胞小，晚材。一对早材加晚材就构成一年一圈的年轮。年轮宽窄反映环境条件雨量、温度、病虫害。生长好的年多雨，温暖年轮宽，沉旱或寒冷年轮窄。科学家用年轮还能追溯过去气候与火灾、砍伐死。非年轮资讯也能藏在木材里。树伤、年轮偏差显示突发事件。闪电、病害、虫害或机械损伤会在年轮留下疤或不规则纹理。考古学与生态研究长期只呈现环境故事。你家附近有老树吗？留言加按赞加追踪，开张切面或树干近照贴上来，我帮你读出它的年龄或生命故事。